大家好，我是薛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前两天，一则新闻引起了人们的注意，就是某知名歌手因为阳了，取消了接下来的演唱会计划。疾控中心也提醒，新冠病例又呈上升趋势，大家要注意防护。我的闺蜜也是不幸中招，嗓子疼不说，还忍不住使劲的咳嗽，痰堵在喉咙里都咳不出来了。原以为是春秋呼吸疾病高发，没想到夏天养肺同样也很关键。北京中医药大学的王琦副院长告诉我们，今年的夏天属实质邪会特别重，容易造成体内水分大量流失，导致内热。再加上夏天雨水多，气候潮湿，体内又湿又热的情况，使得肺脏在运转时越来越吃力，痰湿就变成火气了。喉咙里总感觉有异物似的，吐不干净，黏黏糊糊。小区的刘阿姨也是，总感觉喉咙里有痰，一开始都没有放心上，后来开始咳嗽，夜里也咳得没得睡。千万不要觉得喉咙痛咳嗽是小事，你的每一次硬挺都可能会对肺部造成莫大的伤害，因为肺部本来就是一个娇弱的脏腑，尤其是在口罩3年之后，所以一年四季都是在养肺的关键时期。还有厨房的油烟、空气中的尘埃颗粒、汽车尾气等等都会入侵我们的肺部，让我们咳嗽个不停。咳嗽有痰难受，但又很怕吃药，治标不治本，还担心有副作用，保护肺部又没有副作用。这里不得不提一味神奇的果汁柠檬，对我们的咽喉很不错，却被很多人都忽略了。在正常情况下，很多人觉得咳嗽不是应该吃雪梨吗？为什么吃它？专家提示，雪梨是属于凉性，对于脾胃虚弱的人反而不好，身上有湿气，越润湿，气越难消化。之前我和婆婆看电视上的养生节目，有一个93岁的国医大师金老依旧身体健康，咽喉不适的现象很少，说这和他经常喝一种水果茶息息相关。这一杯茶的妙处，原料就在于柠檬。今天就把这个柠檬止咳化痰水一起分享给大家，一起跟着视频看看具体做法吧。首先准备一个柠檬，柠檬的第一功效可以促进消化。柠檬含有丰富的有机酸，这些酸性物质可以刺激胃液分泌，增加肠胃蠕动，从而有助于食物的消化和吸收。对于经常感到胃胀、消化不良的人来说，适量食用柠檬或者饮用柠檬水可以起到很好的缓解作用。柠檬中的柠檬酸还能与食物中的钙、铁、矿物质结合，形成易于人体吸收的可溶性化合物，进一步增强消化功能。第二，可以止咳化痰。柠檬它味酸甘，性平，入肝胃经，有化痰止咳、生津健脾的功效。经常吃可以清热化痰，有利于支气管炎、百日咳好转。柠檬皮的祛痰功效比橘子还要强。夏天天气湿热，如果饮食上不加注意，人体内的湿气和自然气候的外湿相互感应，湿气热久就会生痰，因此夏天痰多、咽喉不适，我们就可以多喝柠檬水，可以将喉咙积聚的浓痰顺利咳出。3，还可以美白护肤。柠檬富含维生素 C， 这是一种强效的抗氧化剂，能够有效抑制黑色素的形成，减少皮肤色斑的产生。维生素 C 还能参与胶原蛋白的合成，使皮肤保持弹性和光泽。柠檬中的果酸具有轻微的去角质作用，可以促进老化角质层的脱落，使肌肤更加光滑细腻。每天饮用1杯稀释后的柠檬水，或者将柠檬汁搭配蜂蜜还有鸡蛋白都可以做成面膜使用，可以帮助改善肤色，达到美白的效果。第4，提高免疫力。
维生素 C 是人体免疫系统中不可或缺或者重要营养素之一，它能够增强白细胞的吞摄能力，提高机体对外界病原体的抵抗力。柠檬作为维生素 C 的良好来源，经常食用可以为身体提供充足的维生素 C， 帮助预防感冒和其他疾病，特别是流感高发季。但增加柠檬的摄入量可以在一定程度上降低患病的风险。还可以预防心血管疾病。柠檬中的维生素 C 和维生素 P 都对心血管健康有益。维生素 C 能够促进胆固醇代谢，防止在血管壁上的沉积形成斑块，而维生素 P 可以增强血管壁弹性，预防动脉硬化。处理好的柠檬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西红柿。西红柿又叫做番茄，既是水果也是蔬菜，含有丰富的营养价值和保健功效。日常生活中，很多爱美的女生减肥都不喜欢吃主食，只吃西红柿。它的具体功效和作用有哪些呢？第一，健脾消食，润肠通便。西红柿当中含有丰富所含的苹果酸、柠檬酸等有机酸成分，这类物质可以促进人体胃酸的分泌，增加胃酸的浓度，对脂肪以及蛋白质的吸收、消化能够起到很好的作用，有助于肠胃疾病的恢复。有肠胃疾病或者便秘的人可以多食用西红柿，推进胃肠道的修复和疾病的改善。第二，降脂降压，利尿消肿。西红柿当中的果酸、维生素 C、番茄红素可以有效降低人体胆固醇，预防心血管疾病，而钾以及碱性矿物质也是西红柿当中所含的成分。在高血压、肾脏疾病治疗的时候，吃西红柿有助于人体钠盐成分的排除，起到降血压、利尿消肿的作用。第三，清热解暑、止咳。从中医的角度上而言，西红柿性凉味甘酸，有很好的清热解毒以及养阴血的功效。不仅如此，多食用西红柿可以有效改善虚火、口干舌燥、牙龈出血的症状，是一种非常不错的止渴食物。第四，对心脏也很好。小小的西红柿对于保护心脏来说，西红柿营养价值高，还可以预防疾病。经常吃西红柿的人降低了患上冠心病的概率，而且西红柿还可以预防上心肌梗死、动脉硬化等疾病。对，西红柿红素可以抑制细胞合成胆固醇，并降低血液中胆固醇的浓度，从而预防心血管疾病的发生。接下来把柠檬还有西红柿全部放入锅里，再加入2颗话梅，再加入15克红糖，再加入400克开水，煮上10分钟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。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个免费小红心，非常感谢。时间到，煮好的这个柠檬水我们装入碗里，就直接可以开喝。喝上一段时间，你就会发现喉咙的痰也没了，咳嗽也好了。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非常感谢您的耐心观看，下个视频见。